到这个乐啊，我想古典诗词联吟大会呢，最大的乐趣就是这个联吟。什么叫联呢？那通过联吟增长了记忆，交流了感情，交到了朋友，也结下了缘分。接下来，宗立诗社和南山诗社就将为大家带来一首合演的曲目《大风歌》，请欣赏。请欣赏。大风歌，大风起兮云飞扬，回家还内兮归故乡。安得蒙氏兮守四方，安得蒙氏兮守四方。